大家好，继续分享经外奇穴啊。今天给大家分享这个穴位呢，对哮喘呐、咳嗽啊、落枕呐、肩背痛，然后上肢的疼痛、不举不起来这种的效果都很好。这个穴位呢叫定喘穴，这个穴位呢可能很多人很熟，因为一般做这个三伏灸的时候，就三伏贴的时候，一般都贴在这儿嘛。这个穴位呢也比较好找，它在我们这个第七胸椎棘突下，第七胸椎棘突下旁开0.5这个位置，跟这个大椎穴算是平行这个，然后旁开0.5寸，大概是这个位置，这儿定喘穴，这个穴位吧，自己也能够得到，这么两个手自己也能够得到，正好用中指正好可以够得到的，比较明显那种痛感吧。有一点刺痛感那个感觉，这个穴位可以艾灸，艾灸的话效果也很好。你这么点揉的话也行，一般揉的话吧，1到2分钟左右，100下到200下，先顺时针，然后再逆时针这么揉。一般揉一会儿就觉得这个局部啊发红啊、发胀啊、发热呀，基本效果都出来了。这个穴位定喘穴，艾灸的话一般用这个艾条的话。熏的话，一般熏个15到20分钟吧，用手持这种灸。如果用这个工具，用这个盒啊、罐什么的，可能要半个小时到40分钟左右，效果基本就出来了。这个穴位吧，主要还是对这个哮喘、咳嗽啊、落枕呐、肩背的这一块的不舒服、上肢的疼痛，然后抬举困难这些效果都很好。这个穴位定喘穴，好，我就分享到这儿吧，谢谢大家。